好，我是舞蹈区的 UP 主 Muka 吴可。这一期视频呢，主要想给大家分享一下我在过去两年间的跨专业考研经历。考研是一件非常个人的事情，我的考研经历不一定对你能有所帮助，但是如果你感兴趣的话，就请继续往后看下去吧。本期视频内容时间较长，大家可以根据时间轴跳到自己感兴趣的部分。那么废话不多说，我们现在就开始吧。那我先说一下我的基本情况吧。我现在是在国内的某艺术类院校读插画专业的研一，我的本科专业是学前教育。我跨考的原因非常简单，就是希望通过考研这个途径来进行转行。其实一开始呢，我并没有想考研，只是不想在本专业继续发展下去了，具体就不多说了。反正是到了那种觉得如果不转行就活着很没有意义的状态。但是其实那个时候我是非常的迷茫和焦虑的，虽然我决定了不去当老师，但是其实我并不知道自己到底可以做什么。身边的同学有的在准备考研，有的在准备出国，有的在很努力的去投简历准备未来的工作，感觉大家都有一个自己的方向，但是我并没有。那个时候是我大四的第一学期，当时我有一门选修课是综合材料绘画。上课期间呢，老师看着我画画的时候就很随口问了我一句，哎，你为什么没有学美术啊？你考不考虑去读个美术类的研啊？我当时就觉得有一种一语惊醒梦中人的感觉吧。我就突然想起，其实我小的时候几乎所有的梦想都是跟绘画相关的，但是后来呢，因为身边的人际圈就完全没有相关领域的人，对艺考之类的事情也完全不了解，就逐渐与小时候的这些梦想渐行渐远了。那我仔细思考了一下，画画确实是我众多爱好中唯一一件可以让我长时间专注投入进去的事情，而且也得到了老师的认可，所以呢，我就开始考虑要往美术或者设计类的方向去发展。也是经过这位老师的提醒，我才开始考虑跨专业考研的可能性。艺术设计领域其实在就业上是不太看重学历的，如果要转行的话，可以通过自学直接去找工作，或者呢有一些速成的机构。我也知道很多和我一样从其他专业到插画专业的同学是通过出国留学这种方式，那我最后选择了考研，是因为我觉得相比于自学或者去机构里面学习，考研要更有目的性，目标更明确，更利于一个长期的发展。而以当时我的水平不足以直接在这个领域里找到一个让我可以有所成长的工作。我也不想说换了一个领域之后还是在混日子，那就很没有意义了。那同时呢，我的能力也不足以通过一些我比较向往的国外院校的考核。说白了呢，我就是一个零基础的白板，所以我只能选择从零开始。我当然也不是说一下子就确定了我的专业方向的，中间也经过了一些摸索，在学习的过程中也一直在根据自己的能力情况进行调整，最后的选择呢也是基于自身能力的考虑。插画专业其实相对于其他的比如油画、国画这类专业来说，门槛要稍低一些，专业性没有那么强。对于考研来说，纯艺的美术类专业在艺术理论方面也要比设计类相对容易一些，而且插画是美术类和设计类的交叉学科，本身专业的定义就比较宽泛，不会拘泥于某一种表达方式，创作上面更加自由。我当时的想法呢，也是说先考上，再去考虑之后怎么发展。所以这里想告诉屏幕前也想通过这种方式去换专业的小伙伴，希望大家在选择目标专业的时候，既要遵从自己的内心，同时也要考量自身的实际情况，选择自己有能力去实现并且真正热爱可以坚持的。那跨专业考研相对于本专业的来说，一个难点就在于初期的信息获取。因为是跨专业嘛，可能对目标领域并没有一个全面的了解，比如说这个领域里有哪些学校、哪些专业可以去选择，比如说插画这个专业在某些学校是算
纯艺的美术类，有些学校就是算在设计类里面的。它的考察方式包括以后的研究方向可能都是完全不同的，这都是需要我们提前去调查清楚的。另外呢，对于非艺术生要转到艺术类学校去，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点是，你要知道你的目标院校它对本科的专业有没有限制。那如果说它限制你本科的专业一定要是艺术生的话，我们是没有办法获得一个考试的资格的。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要去了解各个学校的考试内容，初试、复试，包括有没有对非艺术生的加试，这些都要去了解，这样你才可以根据这些考试内容对自己的能力有一个估计和预判，根据自己的能力去选择学校和专业也是非常重要的。我基本的准备过程是这样的，在大四的整个寒假期间呢，我就在网上把上面说的这些资料全都查了一遍，但是呢其实还是非常迷茫的。这个时候我就去找了刚才说的那位老师去寻求他的帮助，他给我介绍了他的一位有五年考研经历的一个学妹，再由这位学姐给我推荐了一位他认为比较靠谱的教美术史和艺术概论的老师。那咨询了这个老师之后，在四五月份的时候我就开始学习艺术理论了。七月份开始，我在家附近找了一个画室来学习素描，每天早九晚九，中午午休和吃饭的时间呢就背单词，晚上回家之后上政治和英语的网课，就这样一直持续到了十月份。那这里我要提一下关于理论课和画室的选择。如果你是和我一样没有学习过相关的艺术理论课程的同学，我建议还是可以听一听这种线上或者线下的课程，为的是能够快速的建立一个完整的知识体系。自学当然也是可以的，可以借助一些参考书籍，要做好整理和归纳。如果你和我一样是想考美术类的研究生，但是又需要补习造型基础的话，我的建议是可以去画室跟着高考生画几个月。如果不确定教学水平的话，一般也都可以先试课，也可以多去几家再决定。我当时去的是一个家庭式的小画室，学生非常少。小画室的优点是老师可以为学生量身定制一个学习的计划，可以完全满足每一个人的需求。缺点是不如大画室的教学系统那么完善，能不能找到靠谱的画室就很看运气。而大画室的教学虽然完善，但是他的学生很多，老师不一定能够根据每个学生的需求做出一些变化，同时也要根据路程、学费等多方面去综合考虑。我是不建议大家去所谓的成人美术培训机构去学习的，这种带高考的画室和这些仅仅是作为业余兴趣培训的，它的教学方向是不一样的。可能有人会反驳我说，考研不应该像本科艺考一样过于应试，应该每个人有个人的风格。我想说的是，考研毕竟还是一个考试，它考察的是你的基础能力，你的个人风格是加分项，但是如果你的基础还不扎实的话，这些风格很有可能会拖你的后腿。 OK， 那么话说回来，在十月份我最终确定了我的志愿学校和志愿专业之后，我就到贴吧上找到了一位本专业的学姐，向她购买了我们这个专业历年的考试真题，拿着真题去找我的理论课老师进行了有针对性的复习规划，也和画室老师确定了针对考试的练习方案，然后就是根据这个时间表日复一日的进行复习和练习，直到考前。有的同学说，初试过后是不是就可以开心的玩耍了呢？绝对不是的，对复试的准备一定要越早开始越好，无论你是否确定你可以过线进行复试，都要提前准备，否则万一过线而你没有准备的话，那就悔不当初了。那第一年我考试的时候就是这样的，因为不确定学校有没有画校线，我就一直在干等，也不敢给学校的研招办打电话去咨询。那直到学校终于放出了复试的人员名单的时候，我才意识到此时距离复试仅剩三天，作品集里没有几张作品，没有准备过纪实创作，对面试不知所措，英语口语一塌糊涂。
所以这也就是我第一年为什么复试落榜的原因了。因为有了这个血的教训，所以第二年我初试过后就找了另一位学姐帮我进行复试的补习。她从最基础的色彩和构成原理给我讲，推荐了很多优秀的画师让我去参考和学习，也会给我一些命题创作，也会直接对我的画提一些修改意见，使它更适合复试的考试环境。从一月初到三月中，我几乎每天就是在画画，我把这段时间的一些作品和之前的一些练习整理成了作品集，最终以专业第二的成绩通过了复试，成功上岸。那我这里也总结了一些注意事项，有一些呢是我踩过的坑，有一些是我觉得对考研或者说是跨考比较有益的事情供大家参考。首先就是考前找学长学姐咨询是非常重要的，这可以说是了解目标专业最快速最便捷的途径，不要觉得不好意思，学长学姐是非常愿意帮助大家的，只不过毕竟是花费自己的时间精力的，这个帮助可能会收取一定的费用。我找的两位学姐都是从学校贴吧上面找的，他们自己发了帖子留了微信，我找到之后就过去加了。但是当然肯定也有不好找的，就比如说我们这一届的几个同学完全没有人发这样的信息出去，但是呢还是会有一些学妹通过朋友啊同学啊之类的各种关系然后来找到我们进行咨询。所以说这个找人途径是多种多样的，我没有办法给大家一个绝对可行的方式，只能说大家尽力去找，找到本专业的学长或者学姐真的会省很多的时间，尤其是真题考题这些，我不建议去淘宝买，因为不一定是真的，也或许是真的，但是是很多年以前的，就没有什么参考的价值。咨询学姐的时候也要注意，有一些信息是你完全可以自己简单的就找到的，那就不要一个劲儿的再去问了。比如说考研流程，什么时候报名，什么时候去现场确认，什么时候考试，这些信息在研招网上和学校的官网上都是随时更新的。同学呢今年就遇到了一个比较让人无奈的学妹，自己完全不知道现场确认的是个时间和事情，差一点就没有能到现场。我想说呢，考研是自己个人的事情，大家都是成年人了，自己要对自己的事情上心。那第二点呢，是一定要合理的分配你的时间，要清楚各科的分值比重，同时也要对自己的成绩有一个预估和预判，利用自己的强项去弥补弱项。比如说我绘画的基础非常差，在短时间内很难有一个很大的提高，但是我文化课学的还可以，那就不要去一整天都跟画画死磕，要让自己付出的时间收益最大化。第三也是刚才提过的，复试一定要提前准备，尤其是需要准备作品集的专业。我上一届呢有一个学长，他在复试的时候拿了厚厚的一摞有十几本作品集来面试，里面都是他从备考开始到复试之前所有的练习稿和作品，非常非常多。我之前就是有一个误区，觉得作品集里面一定得是那种作品，但是其实日常的习作更能反映出你的水平和你的努力，这些不算作品的作品也是老师希望了解的。第四点呢，就是要给自己创造一个良好的备考环境，因为我是完全脱产在家复习的嘛，我只能说一下我的一个经验。首先呢，最好是给自己腾出一块适合学习的干净的地方，但是肯定也有很多朋友和我一样，没有人监督的话就会很容易懈怠。我的解决方法是，如果在这个地方学不下去了，那就换一个地方学。比如说如果在卧室学不下去的话，那就去书房去客厅，如果在家里面学不下去的话，那就可以去外面的快餐店咖啡厅甜品店等等地方去学习。那如果坐着背书容易困的话，就站起来走起来背书，总之不要让自己懈怠下去。如果觉得自己学习没有干劲儿的话，我推荐大家可以打开神奇的 B 站直播区的学习区，会有很多小伙伴在分享着自己的学习时光，当然别的就不要看了。我考前两个月就把手机上面所有的娱乐工具都放到了文件夹五层以下。那为什么不全部删掉？这也是我要说的第五点，就是要劳逸结合。如果时时刻刻都非常的紧张的话，除非你毅力惊人，不然一定是坚持不下来的。可以给自己设定一个合理的休息时间，比如吃饭的时候可以刷一刷微博，看一看 B 站
站，看一看动画呀，看剧呀，放松一下。当然如果要看番看剧的话，我建议大家还是看那种无脑休闲的就好，不要看那种剧情跌宕起伏的，就很容易沉迷进去。也不要玩游戏，玩游戏真的压力越大的时候越容易沉迷。另外呢，就是要调整好自己的作息，早睡早起，尽早适应考试的时间，最好每天给自己半小时到一小时的运动时间，在放松身心的同时也可以保持自己身体的健康美丽。最好不要放弃运动和护肤，不然考完你会迎来新一轮的崩溃。那第六点呢，就是要保持一个良好的心态。我知道这个挺难的，我翻了一下我的记录，基本上到考前一个月我都会特别的焦虑，情绪爆炸，日常怀疑人生，也经常会有那种觉得我太菜了，我不配活着的时候。尤其是考前一晚，我基本上这两年初试之前考前一晚都没怎么睡，就一直在背书，拼命的背书，就是因为非常非常的焦虑。但是其实这样是对第二天考试的影响很大的，就很容易造成考试的时候状态不好。我自己个人呢，对解决焦虑其实也没有什么太好的办法，只能说就是不要给自己增加额外的一些没有必要的压力。这次不过还有下次，考研考不上还有其他出路，就不要把自己的人生全部都压在这一次考试上，这样的话你的心态就会平和很多。那复习的也是，大家都是边背边忘的，这是很正常的，不要急于去否定自己，也不要太过分的苛责自己。如果哪里没有备注呢，就去巩固，如果哪里薄弱呢，就多背多练，不要想太多有的没的，该做的事情有那么多就直接去做就好了。未来考得上也好，考不上也罢，都不是你在备考期间需要思考的事情，也不是你可以预想到的事情，现实是不可能完全按照人的设想去进行的。另外呢，我也不建议去加一些考研群，就群里总会有一些人去不顾其他人在发泄自己的负面情绪，这些呢都不太利于自己的心态调整。考研是自己和自己的战斗，是没有谁可以分担你的这些心情的。如果有心态调整方面的问题呢，我觉得大家也可以去学习区找一些视频啊专栏去看一看，有很多优秀的大佬讲过这方面的问题，我就不多废话了。那最后还有一个问题是我备考期间一直想问，但是也不太敢问，考上以后呢被问的最多的问题，就是要不要提前找导师。那我的建议是，如果你不是本校的，而且跟你的导师素不相识，招生的名额也不是只有一个，那其实没有必要去费很大力的去找。现在学校呢对这方面管的还是比较严的，如果一个搞不好还可能会给导师添麻烦。就不知道有没有小伙伴跟我有同样的疑问哈，因为不清楚研究生每天都要做些什么，所以在准备面试的这些问题的时候，所有关于未来规划方面的这些问题我都毫无头绪。那我也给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和我身边的同学现在的日常生活是什么样的，仅供大家参考。那艺术类呢，至少美术类，据我的学姐说是和本科基本没有什么区别的，但是因为我本科不是艺术类嘛，所以我觉得还是很不一样的。那我现在是研一嘛，基本上就是上课做作业，上课呢也基本上是一上半天或者是一天，专业课基本上只有本专业的几个同学和导师面对面的尬聊，所以我们上课呢一般都是预约小的谈话室啊，或者是在本专业的工作室里面和导师去聊，或者是去一起创作，时间上呢也相对会比较自由一些。专业课的作业基本上也都是以创作呀或者是临摹这种作业为主，导师也会要求我们去看一些专业的书籍，查一些专业领域的文献，也有导师会让自己的学生帮忙去做一些项目，做一些活动，也有导师可能会让自己的学生帮自己去画图，这都是看各导师的要求。课余时间呢其实剩的就不是很多了，那我的课余时间呢是另外报了其他的课，想利用还在校的时间尽量的去充实自己。那我的其他同学呢，有的和我一样也是在外面报了课，
有的呢是在外面教课，有的是在外面兼职，也有很多同学是在考教资。我个人觉得如果是想自己有所发展的话，还是要课下多努力。等到研二之后，我们基本上就应该没有什么课了，那之后就是帮导师做一做项目，做一做自己的研究，做自己的创作。那根据自己的规划，以后是要出国呀，或者是留在国内深造，或者是去找工作，这些都要提前就开始着手准备了。我觉得和本科最大的区别是，我现在经常会发出图书馆是我家的感叹，没事就要去图书馆找资料，查文献，查图库。那书和文献一定是研究生离不开的东西。那另外呢，导师也会希望我们在课余时间多去看一些展览，多去听一些讲座，来丰富自己的视野。我觉得我现在很感谢当初做决定的那个自己，因为如果我没有去选择考研的话，可能我现在就是在幼儿园里面混日子。当然我不是说幼儿园不好，只是对于我来说，现在这样的生活可以更让我有活着的感觉。虽然说我整个这个过程花费了两年，我拿到录取通知书的时候，我很多的同学都已经研究生毕业了，我也不能保证说以后我在这个领域一定就会发展得很好。但是如果没有这两年的经历的话，我都不知道原来我也可以这样子去努力，我也可以这样去自律，原来我也可以去努力的成为一个自己更喜欢的样子，这些在以前是我完全就没有想过的。那通过这两年，我也明白了提前做准备是一件多么重要的事情，我也明白了我为什么要努力。我现在所有的付出都是在为我的未来在铺路。我想通过我的这段经历告诉大家的是，如果你有想做的事情，趁年轻，一切都还来得及。我特别喜欢《山河人间》里面的一句话，该做，能做，且决意去做，当即刻启程。我把这句话抄下来，夹在了我墙上一抬头就能看到的地方，激励我自己，希望我可以一直都勇敢坚定地去追求自己想做的事情。 OK， 以上就是我分享的全部内容了。第一次做这样的视频，没有经验，也蛮紧张的，我基本上是一句话说了十遍左右。那也很感谢大家可以看到这儿，希望大家可以给一个一键三连支持一下。如果你还有什么问题呢，欢迎在评论区或者弹幕给我留言，如果有意见或者建议的话也欢迎提出。最后呢，我想以我论文课结课的时候老师送给我们的一句话作为结尾，烦恼会伴你一生，我们能做的就是在不断追求自己想要的生活的同时，不断的让自己的内心安定下来。希望以后的每一年都能是一个